电钻枪黄金万两，大家好，我是安卓购物小米。拿的多了，2、4、6、8个，这是炮电枪。拿了一个炮电枪，我们一会儿去装一个电动晾衣架。正准备要走了，老板还特意给送了中秋大礼。哎呀，过中秋节呀，这老板送的东西。 这得一家一家挨着取了，是不是？现在出发，我们去工地。今天我们这里还下着小雨。到了，就是这个李家冻肉馆。哎呀，炮电枪！再拿2个长吊杆。上次来了白跑一趟，这一次必须得给他搞定。 这边的路修好，这个饭店应该也就可以营业了。这几个大箱子里面装的竟然是岩板大盆。我们安装的位置在2楼，2楼的阳台这边装一个电动晾衣架，就是这个晾衣架。我们前天过来装了，它这个顶啊是做了吊顶的，它顶的深度呢有40多公分，40多公分呢，我那个正常安装的钻头是30公分，长度就不够了。他提前做了木板的预埋，但是他做的预埋啊有一个问题，他那边靠窗户太近了，要不然那个衣架就没法用，所以给他往这边整体移了一下，移了以后只能靠窗户那边的2个螺丝。 靠窗户的2个螺丝可以用，这里边就是空的。当时那个老板说是深度大概20公分，然后我就画好打了个孔，就这么深，这就最起码40公分，40公分就多了。没有办法，最后没有装成，今天又过来拿个炮电枪。 我在这里给它开个孔，然后拿炮电枪砰打一个。这边有木板，然后用木螺丝直接拧好就行了。用我这个50的开孔器给它开2孔。开完孔以后啊，必须得那个衣架压得住。装的时候啊，吊杆是要从这里出来，但是我们 开孔的位置呀，必须得衣架压得住，所以说呢，我们这里开一个小槽，然后把孔呢开到这里。这个时候我们装衣架的话就可以压得住了，然后把吊杆呢吊到这个位置就可以了。这个开孔器好久都没用了，今天得给它开光。这样开一个小槽，吊杆可以直接过得去。这样的话，好处就是吊杆最起码在上衣架的时候，它不会左右的乱跑。而且这样装完衣架后还是比较隐蔽的，看不出来。这个炮电枪呢是和木工老师傅借的。 这东西其实平时吧也不用不到这东西。现在其实这东西也不贵，有必要也得买一把。不过你说买一把，这干的活又多了。现在不是说买这个东西花多少钱，关键是干的太杂了。这个都不用太长呀，我站在梯子上直接咣一炮就打上去了，是不是啊？ 给这个地方加个螺母，这样这个螺杆就更稳固了，而且也不会转。这就行了。顶上我开的是5公分的孔，这个炮枪呢完全可以伸进去。是顶部封闭的原因呢，还是这个炮枪做的好呢？感觉没什么声音啊。 哎，这折起来这牌子。记得我们上一次在酒吧装那个灯的时候用这个，那个声音比这个大多了。这个东西还有点意思，挺好玩的。
吊顶呢，现在都用这个，方便多了，比以前用电锤打孔效率高很多。行，用完了，就这2下。可惜啊，这里只打2根，感觉还没玩过瘾呢，这就活干完了。吊杆没有切的原因呢，就是打算测试一下它的强度，感觉没有问题，一个吊杆撑得起我，撑电动晾衣架更不是问题，2个都做了测试。测试完了，现在把这个多余的吊杆呢给它切掉。现在天马上快黑了，打出来这个火星，哇，流光四溅。切的时候还要小心啊，不可以对着玻璃，还不可以对着柜子，朝着最里边那个方向。现在这边的吊杆已经打好了，在另一边呢，它是有做了玉门木板的，所以我们就用这个木螺丝加上这个大垫片，直接就可以拧得住。现在是拧进去1半左右，外边外露2公分。一会儿我们在挂电动晾衣架的时候就可以好操作一些。准备工作做好，现在我们开始挂机了。举起晾衣架，对着我们的螺丝和吊杆直接插到这个挂孔里面，然后我们另一边就可以上螺母、上螺丝，一个人完全可以操作。很多师傅私信我说要看那个详细一点的安装流程和那个吊杆的制作方法和使用的钻头，大家可以去看我的视频合集，去年我拍过几期都是全部流程，还有制作吊杆、手动晾衣架和电动晾衣架，分别做了2期，大家可以去到合集里面去看。现在我们的剪刀架和装饰盖都已经装好了。它这边呢要接的电源是一个明装插座，看到吗？就在那个位置。或者后期的话，它这边电工要走明线，所以说我们提前给它试一下电就可以。1楼做不锈钢的师傅在用电，也没有给它断电，直接把我的插头卡在这里就可以了。走。哎，没毛病，果然来电。装好以后一定要通电4G，最主要的还是我们下来以后要装那个衣杆，要不然的话在上边装那就费劲了。这个晾衣架的功能还挺多的，不光遥控器可以操作，而且还可以语音控制。衣架停止，衣架上升，关闭照明，打开照明，若干已上升到位。打开消毒，就是这么的高大上，看来手摇的时代是真的过去了。